歲期，動氣相降。曹賊進軍江東，兵勇將復強。我為國邦興雄施抵抗，結盟留玄德，合兵策劃聯防，施展空中韜略，破敵有妙計創天，偏要作龍謀謀破曹。神玉桑，天啊天啊任他百萬雄亞師，恭謹是同劉毅，憑那天漸長光，定把曹兵水葬，諸葛孔明是安心福，知還看他奇謀，這戰真果是智勇無雙只敬傳言，說他能療眼病裝成以船前身，好待他前來探訪真豔陽，佢假豔陽，我預料佢用牙計，實在全無並狀。攻心計，淚欲謀害我，能幸平安。諸葛亮謀早已預防，呼月同面竟也無妨。韜光向敵迎，借來萬箭保身安，為令要將身上
恭謹到財殺我，又恨我應苦，有良方，明知佢意詐相氣，我誠心過認，他望已到營前，待山人進去啊！參見都督。哦，先生到來，先生請坐。交座。恭謹不知大駕光臨，請恕我抱病之身，未能恭迎，其為見諒。經聞都督身軀不適，所以特來問候啊！望都督你早復安康啊！哦，先生腰禪了，不介的。山人問道說都督抱恙，我應求安。小樣可夢勝於長，窺探敵營今無神迷惘。此身許國並島也是平常，都督重心於國事未安，上蒼庇佑人無恙。天降災禍，天意不可量，捐軀報國，要與貴吉祥。小兵有何誰有傷？卻恨曹兵囂張。我略解岐王隨兵將。先生快開放，可保你安康。先生愛戴永記不忘。有次中捐過嚟，問課時候。果然不出山人所料啊！周郎佢揸兵有文章，只計瞞得個別人難瞞啊兩，亦如我揸有何妨？都督你笑看辛勞，周魔將我望問切報平安，為是你六脈調和無兵裝，想必是積勞成病在心房，病之磨神頹喪，未覓得楊子甘露。病無妨，無可奈心若難求，不勝
求着。林中虎早晚祭羔羊，周公瑾揸兵來門諸葛亮，可笑他棋差一着，未能長破曹兵，還以將成功日，他便命辭讓。先生如何呢？望你踏破海角天涯，誓將心約來尋麥放。都督啊！都督都欲求心若志，只怕天涯開角兩茫茫。先生豈不是冇得醫？先生有得醫，不過都督你嘛。如何？都督啊！嗱，我看出都督你嘅病源，不若同巴心藥，施以獎賞。都督你道如何啊？如此說，先生請。都督請。先生，我哋書寫已成，可否交換一同觀看？好過一同觀看，如此說，都請了。請。火。周都督，欲破曹兵須用火，同是英雄之見，你我韜略包藏啊！哎呀，我很孔明，他有超人智慧，真令我寢食難安啊！自己隨妖鬥，少女暗藏刀，哈哈，真令我仰慕先生才識益光。過獎。一子雖能遼軍兵，欲求痊癒，且待我開放。當中16節，包保藥到變回春。倘若不靈，眼孔明怎麼樣？願承擔罪狀。稍大，藥方在此，請都督一看啊！抵謀已關，欲破曹兵，須用火攻。萬事俱備，只欠東風。
萬事俱備，只欠東風。哎呀，好！先鋒對正氣如狂，又勝楊枝急怒江，連環船上使墳場。哎呀，我念到龍東何處有東風，我不敢頹言若喪。都督又何須氣餒呀？曹操難免持災殃，龐統進言，他經常當言還算真，似平陽，居宿識天問，知無東鳳講，山人自有東鳳可借。吓，先生能借東風？失禮，山人曾習此道啊！哦，令我無限驚訝噃。他屬雜頓夾奇門，才智居之上。先生能呼風喚雨，恭謹敬額揚，飛家上唔敢當，請都督高搭壇台，作法助你牽那旗，怎將好啊！你將中風借萬分理想，東風借早日罷息都話長，能助我火攻借幫忙，憑你虎威的膽寒。他日破曹，你共居首，一念到生靈塗炭，我便罪難當望都督你助我成功，珍重一聲嚟保障。山人告退了，先生請。周郎少女藏都何淺量，且看我安彌虎穴，翻經上。我把你個孔明，你個野道，何知兔死狗烹？你休怪我周郎無量，
待等你把東風借取，然後便料盡攻錯。灘台下滿布伏兵，謀將你剁為肉醬。我誓隨此心腹大患，大丈夫應有狠毒心脈長。哈哈，哈哈，哦哈哈哈哈哈哈！我燒孔面生死在我手內且看你雲帆經上